这位网友问呢，除了剪映之外，还有什么剪接软件是免费在电脑里面的，比较 Pro 的，不要太过差。这样我想讲 Pro 的话，通常我以前在做 Multimedia 的时候呢，我们是用那个 Premiere Pro 啊， Premiere Pro Adobe 的 Premiere Pro 啦，然后还有 Mac 的话，他自己出的 Final Cut Pro 啊，但是用 Mac 的话， Final Cut Pro 你一定要有 Mac 的机才可以用啊。这两个都是不错，但是这两个的话基本上都要license的，除非你去 Shopee 那些地方买了哈。诶，那些我不知道了哈， Shopee 那些是块八块买回来那种软件呢啊，你就 install 了。但是这么 Pro 的那一些剪接软件呢，它有一个缺点，就是除了要钱买之外，或者你买翻版之外，它要求你电脑的 spec， 你的 graphic card 啊，你的 RAM 啊，你的 hard disk 一定要足够，不然的话你有这么 Pro 的软件呢，你剪出来也是会很 lag， 你做工的时候会很辛苦，这个大家要注意的咯。你要 Pro 的软件，你就要 Pro 的你的电脑的 spec 啊，就会比较好咯。然后顺便讲一讲剪映我觉得 OK 啊，我自己都是很多东西用剪映做，除非你真的是剪那些很 Pro 的影片啊，剪很 Pro 的 Rock 啊，或者你剪很长的影片啊，可能超过10分钟到15分钟的影片呢，这样就用那种 Pro 的 Premiere Pro 啊，或者 Final Cut Pro 会比较好，不然的话你就是剪映都够了。剪映有个缺点，就是有两个缺点，就是它的那个 layer 呢，它最 maximum 给你放7个 layer 罢了，电脑版本的7个 layer 就不能太多了，希望它进来的那个 version 会改变了。第二个东西就是如果你剪一些东西影片是很重的 2K 的影片啊，或者放很多 effect 啊，或者很多特效进去呢，它有时候会弄到你的 PC 会 hang 的啊，整个 hang 掉。我试过我太太剪的时候有试过，就是会 hang 的咯，所以用剪映的要注意。其实除此之外剪映都蛮好用啊，看你要剪什么咯。如果一般的那种开箱啊，剧情啊，vlog 啊，那些我觉得都 OK， 因为它最厉害的是它的那个后面的那个素材库，因为它连接它的 cloud， 它剪映的 cloud， 就我觉得 OK 啦。就是总结一句，就是如果你剪映，看你剪什么，如果你要 Pro 的 software， Adobe Premiere Pro， 或者是 Mac 的 Final Cut Pro， OK。 我是你的网络小导师，希望这个视频帮助到这位网友， OK， 有什么问题可以再问我， OK， 我们下次见，拜拜啊。记得如果想上课，想上剪映的课啊，设计啊，然后 TikTok 啊， Facebook 啊， Instagram 的话，可以联系我报名上课。我们下次见，拜拜。